1块多一颗的 M5和牛，不会有人吃不起吧？藏于小桥流水的岭南古镇之内，有家敢用猪肉价格卖顶级和牛的烤肉店，让广州迎来了全民 M5时代。稀有度堪比魔都白菜的 M5和牛，雪花越绵密，口感越细腻，烤至融化的脂肪香气，口感如同价格般让人惊喜。雪花和牛粒则因造型方正，使得肉更具嚼劲。另有极品雪花牛小排、厚切牛舌、黑猪五花等拿手好肉，都让人疯狂心动，但钱包不痛。难怪各路优雅端庄的岭南美眉奔着打卡来，撑破肚皮走。